来，一天两头另类词，不管对错知不知。为了在我辉煌时，我犹如骏马在奔驰，骏马奔出个多豪迈，人类呐喊多痛快。霸王进驻这一代，我巅峰人类从未败，人类破墙踏五关，直达顶峰凌云山。麒麟咆哮，猛虎嚎，能哈风三阶的深渊，凤凰展翅不能摇摆，巅峰人类大呐喊，一手戎马把命改，我江湖一切我主宰，燕雀立下红无志，金戈铁马飞游士，人间如龙破天日，我麒麟摇摆了凤展翅，凤展翅我龙摇尾，神雀猎杀斗厉鬼，仙人指路向西北，出征挂念我家人美，久别战场向前问，困酒四海问心闷，为救荣誉挥舞刀刃，如今明路不再问，满城风雨半城沙，血色染红水中花，这场厮杀要真压，红会争入我王者家。感谢啊，感谢 Wonder， 哎呦，感谢我凡哥，感谢凡哥，感谢凡哥，感谢凡哥，凡哥谢谢我，感谢十分感谢啊，谢谢，感谢我凡哥，感谢感谢感谢，感谢我凡哥，实在感谢啊。感谢感谢，我估计应该是走了。感谢咱家人打一句感谢啊，咱家这福家就感谢一下。哦，我凡哥今天要渡劫。回想和你那些年，好想回到3年前，3年后你把我嫌我独自转身泪涟涟。如今你把我抛弃，长大承诺是放屁。3年感谢我真无意，我3年陪伴难忘记。那时抓紧你的手，可怜求你不要走。想想我是多愁这个他，却一把你拥有。对你感情太浮重，我都怪自己没有用。无意中我把你送，什么脸面说心痛。你离开我是为甚？也许怪自己的笨。你说对我只有恨呢，难道你就不过分？你说如今只爱他，我对着视频笑哈哈，甘愿被他啪啪啪，我总有一天把你插。一个人我一场戏，一个人我在哭泣，一个人我回忆过去这段感情成追忆。有时我也会想念我，有时我也在改变。你可知道我厌倦我一群太多的欺骗？多少次我等你回头，让你践踏我温柔；多少次你把我求，我不想听你说理由。谁会真的我之后，我放下陪伴我左右？我是真的好难受，我爱情真让我头痛。这几年我再回首，我身边有人也有狗。多少次我在你的火车，谁会把我当朋友？对口型我不会，一到定内喊到废。有我知之对不对？我定内真的不用配。如今你不在身旁，沙漠苍生又何妨？千千万万只虎了我鲜血，染红了太平洋。待我拿下紫林天，我孤身一人水云间。你和他在疯，偏偏带我的把你不见。那天你找我哭诉，说他们自己没有路，说他早已把你赋予，一下紧把我抱住。你说他已把你嫌我收拾这你好可怜，好想回到我面前，我的好想有的再缠绵。别忘了好好让你滚，不是我想对你狠，不是故意对你冷，我心头泪水心里忍。但愿喝破我煲汤，我忘记你对我的伤。当初我眼泪汪汪，我如今的你一样脏。3年3年又3年，3年苦辣与酸甜，我不怪你骗我钱，我只是觉得你可怜。3年前你的把我气，当那承诺是放屁。3年生活的真无意，我3年辛苦心头记。你把分手说出口，活紧紧抓你的手，求你不要狠心走，我撕心裂肺有没有？你走以后我心碎，夜夜买酒一余醉，直到自己吐到跪，才发现我无路退。你走之后无人伴，夜深人静心在颤，夜夜醉酒身旁伴，如今我已心不善。以为可以把你忘，我以为可以把你放，以为心已把你葬，以为是你不再烫。3年后我与你相见，直到现在我才发现，心中依旧把你念说，你说我是见不见？感谢我房子哥，虽然我房子哥也许不在了，感谢还是感谢啊，感谢韩的竹子啊，也感谢这个黑心肺的竹子，也感谢这个洋菜。
那魅惑之舞之后呢，是完全已经抵抗不住他体内的洪荒之力了啊！哎呀，小年轻，还是太年轻了啊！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用我们的球来继续攻击他啊，1个球、2个球、3个球。好，那么这个凯文呢，在我们一波又一波的这个攻势下啊，已经是抵挡不住了啊，还是太年轻了。哇，果然还是不行啊！老司机开车了，我根本不是您的对手啊！哎呀，知道就好啊，没有关系，来上车。好的。那么接下来是又获得了一个技能啊，祈祷之舞，群攻技能。好，我们试一下。哦，有个3段的1段、2段，哇塞，我还没放完呢。你可真了不起。好，我们跳过剧情，接下来我们接着来走剧情。好的，那么这个任务指引是听艾丽卡讲述隐皇的传说。到了。我都会感到一丝恐惧。每次看到这条黑龙。这个配音还是蛮不错的啊，国语配音，有一条很大的粗壮的这条龙，是这个西方的魔幻故事里非常常见的这个龙。好，准备开始第3场试炼啊，这个操作感还是不错的啊。好，上桥了。那么桥上有3个壮汉不对，2个壮汉和1个壮美女来等着我。那么任务应该就是要清理前面的这个小怪啊，有一些黑熊和一些这个傻狍子。好，那我们就用我们的波来攻击他们。简直就是不堪一击！好，往前走一点，放一个群攻来试一下，找找感觉。魅惑之舞，然后一个3连一下子一片就全给秒掉了啊！哈哈，好，升级了。那么这个任务也是完成了。接下来的是远处传来了凯文的求救声，快过去看看。好的啊，那么应该是前面的那个小伙子遇到了什么危险啊？老司机这就来救你了啊！准备上车。带我们看一下那么这个凯文是被一条这个黑熊给缠上了啊！魔化熊还是稍微要厉害一点的魔化熊，拥有的这个麒麟臂的这种熊。好的，那我们用我们的波继续攻击它。我根本就不怎么疼啊，是不是？哇，这个熊还会变身啊！变得更加粗壮了。好的，这个战士他还会旋风斩，也是相当的溜啊。话说这个应该是战士扛的吧？怎么会让我来扛怪？有没有一点职业道德啊？还跑了？算了，不跟这个小伙子计较了。多亏了老司机开车了，终于得救了。不用谢。这个老司机也是相当的这个大方的啊。来，刷卡上车。好的，那我们接下来进入下一个任务深入森林。前面有一个黑衣人。又出来了。利用移动来躲，应该就是这个熟悉走位来躲技能这种小伎俩呢，对于老司机来说是相当的娴熟利用移动来躲避这个地上的红圈，应该是一些这个基本的 BOSS 战的一些机制躲避这个 BOSS 放的技能一些圈我们看大家看到了没有？这个地上有个红圈我们只需要移动来躲开它就可以了这个对于老司机来讲呢，简直就是这个信手拈来这个漂移甩尾，你看，在这个在这个圈的旁边，他还能跟这个龙对话。好的，那我们来继续跳过剧情，接下来往下走。那么这个龙应该就是这些怪物发狂的一个罪魁祸首。去看看凯文的，这个凯文又怎么了呀？我的身体好难受我的身体怎么了？他这个好像是体内的洪荒之力爆发了他已经感觉无法抵抗了。好，那躲避魔化旋风，返回训练营。好，那么就是在山道飙车那我们再来飙起来。就是躲避这个风，躲避这个龙卷风，我们来就是飙车飙到我们的目的地就行了。任务也是相当的简单。这个这虽然我是老司机，但是总有这个失误我已经编不下去了，这他妈太不给面子了不管了我这个头铁直接一路就莽过去算了。这个一路上还有很多这个一些抵抗不住体内洪荒之力的这些小年轻在这个路边在那里抽搐已经完全无法自拔了。看这个海文是怎么回事？我好难受那么让老司机来解放你。好，他怎么打我呀？应该是这个对，用这个防御技能，刚才是防御了他的这个攻击，算是完成了任务。我宁愿自己去死，也不要伤害你。不，凯文，这个小年轻是
已经完全沉迷在我的石榴裙之下了啊！想要用他的生命来救我。啊，那么是要复活他，这个怎么复活来着？他已经死了是吧？靠近凯文的他已经死了，靠近他的尸体，释放凯文的灵魂，释放他体内的洪荒之力，然后来获取这个洪荒之力。好，使魔激活凯文，啊，这么说他已经被我吸收到了我的体内啊，然后变成了我的使魔，也就是成为了我的这个，应该是啊，那么这么说，它应该是里面的一个养成系统啊，应该有一些 NPC 啊，或者你们喜欢的一些角色啊，可以拿来吸收他的这个体内的灵魂啊，然后就变成了你的使魔来跟你并肩作战，啊，这个养成系统应该是一个挺有意思的游戏。好，我们接下来走剧情。击退影皇，那么应该是接下来要跟这条巨大无比的龙来决战了。好，那么就在这儿。好，我们先躲开他的技能。啊，操作是有点难啊，因为我这用只有鼠标，同时只能移动或者说攻击。好，那就站撸吧。前面的任务应该是不会死的啊。哎呦，这个伤害还是挺高的，稍微动一下。啊，这个位置应该是安全了啊。这龙挺大的啊，就站在这儿，站在哪儿都能打。反正我是远程攻击，还有自动瞄准。站撸。哎呦，稍微躲一下，稍微躲一下。啊，这个走位也是非常的飘逸啊，看见没有？哈哈哈！又中了。好的，那么就在这儿啊，在这血下的挺快的，我们就在这儿站撸，这个赶紧给他撸死。啊，连击！哎，什么情况？哎呀呵，哎呀呵，哎呦变身了！这是天使之力。啊，我们看一下这个天使的技能啊。